王省长，其实我真不是有什么敏感性，这事儿也巧了，昨晚我正在陈主任家汇报工作，听说大富豪着火了，我就跟着陈主任过去了。对，是这样的，我可以证明。武局，你谈吧。好吧，现在看来存在以下3个疑点：第一，方舟装潢公司施工队和苏阿福存在着严重的经济纠纷。这一点，李大川、查铁柱、周培成都已经承认，并且承认他们对苏阿福的不满情绪非常之严重。那么，在这种强烈的不满情绪之下，会不会导致他们当中的某一个人失去理智，铤而走险呢？其二，大家都知道，这火烧起来有个过程，这么大的火，电焊作业者扎铁柱为什么没有及时发现？这难道仅仅是疏忽吗？其三，多次扬言要火烧娱乐城的周培成，奇怪地出现在现场，而对自己出现在现场的合理性又无法做出解释。那么周培成在他无法自圆其说的30分钟之内都干了些什么？会不会钻进3楼的仓库故意放火？很值得我们怀疑。主任你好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？来了，出这么大事儿，我能不来吗？来了就好。主任，汤文林这篓子捅大了，是不是我来协助处理？老方，有我和茂才啊，你就不用操心。主任，我是刚调来的，又是您的人，我处理起来比较有利。怎么又来了？什么你的人我的人？什么有利没利的？老方，事情一出，大家的思想情绪一定很大。你这个主抓政治思想工作的副政委，做好思想工作就行了啊。周主任啊，都到了吗？都到，马上开会。现在呢，一部分同志认为是失火啊，一部分同志认为是放火。我觉得认为是放火的根据有，但是就根据这些情况就定为放火，我认为证据不足，还是应该以事实为依据。在这一点上，我们一定要慎重的，不然的话，就会激化社会矛盾的。哎，陈主任，李姐，不，你说，说吧，都是怎么回事儿？好，周主任，我们承认，我们疏忽大意，监管不严。苏阿福建的那片门面房，我们一是发现的比较晚，二是发现后处理不及时，工作拖拉。另外，仅仅是工作拖拉吗？你们有没有默许苏阿福这么干啊？周主任，这可不是事实啊！周主任，你想想，这我们哪儿敢呢？汤主任，你还有不敢的事儿？据我所知啊，钟楼区附近的市民群众对这片违章的门面房反应很大，有不少的举报信，市民群众都看到了，你就看不到？我说老方，你不要管这事儿好吧？不管，我跟茂才负责啊。我想就这场火灾说一下，大富豪这么赫赫有名的一个娱乐城，经营了这么长的时间，竟然没有营业执照，这是不可想象啊，同志们，这怎么回事？这简直是闻所未闻呐，天大的笑话！还有街面房，这以前已经是明明禁止并且拆除的这类违章建筑，现在竟然就这么盖起来了。我倒要问问，苏阿福怎么就有这么大的胆子我就有理由怀疑，他跟我们的政府有关部门里面的负责人有这个官商勾结，有权钱交易问题，是吧？工商部门、税务部门还有将军，你们公安局有没有这个渎职问题？不能回避吧？王晓峰他不就是这大富豪这一片的负责人吗？现在王晓峰怎么样？不是被检察院给带走了吗？是，已经抓起来了。谈案情，谈案情。同志们，在这儿我不是要为扎铁柱、周培成开脱他们只要是证据确凿是放火，该杀就杀。但是同志们，我们一定得要慎重
处理不好就要出大麻烦。我们一定要把老百姓放在我们心上啊！老房，我劝你一句，不要对自己的同志落井下石。周主任，你看茂才说的，这怎么叫落井下石呢？大家说说啊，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不好好总结经验行吗？怎么向党和人民群众交代？汤主任，别的我都不说了啊，同志们，周主任这么信得过咱们，你对得起周主任吗？我说老方，你不要添乱好不好？我们听汤主任说话。不说。周主任，那我先说一件事儿，请方清明这个王八蛋从我们这儿滚蛋，立即滚！这，嘿，我们监察大队不需要这么一个因人设事的副政委，赶紧走！陈主任提醒的非常好，啊，我们一定要注意社会情绪。同志们不要忘了一个事实：扎铁柱跟周培成都是破产矿下来的失业工人，这样的工人在我们市，在常山市有3万。所以，我们公检法各个部门在办这个案子的过程中，一定要慎而再慎，一定要以稳定为前提。王省长、汤书记，我们公安系统可能存在不少问题，但是我作为常山市公安局主要负责人，目前还没有证据表明我有渎职行为。周主任，我今天得把话说清楚。方清明当初是你们市城管硬塞给我们的，是不是？啊，你们扔出去的垃圾，往我们这儿塞呀，我这成垃圾场了。周主任，咱们今天先解决方清明的问题，解决完了以后，我们再汇报，再检讨。方副政委，不是我说你。哎，茂才，纠正一下啊，是方副主任。什么方副主任？方清明现在不是办公室副主任了，那也不是方副政委啊。这甭管他是什么，反正这号人呐，我们钟楼区不要。好了，无关的话题，这个会上不讨论。啊，继续分析案情吧。我还要再说一下，我怎么觉得大家好像是越来越觉得认为这就是放火，这可不行啊！如果像这样就定了调子，那可是要误大事的。特别是叶警和将军，办案权操在你们手里边，你们千万不能这样。要是万一搞错了，那可是人头落地的问题。陈主任，我们现在不是正在分析案情吗？是吧？谁也没有定调子，对吧？那不刚才将军说，你们检察院也这么看的吗？陈主任，是这样的啊，根据现在掌握的情况来看呢，放火的可能性的确不能排除。江局和武局他们的分析判断呢，我和国敬呢基本上是赞同的。当然了，不能定调子，对吧？我们不能带着自己的主观印象去办案，对吧？不管是放火还是失火，关键要看下一步的证据。目前看来，放火的证据还不是太充足，啊，所以呢，我们还要进一步的调查取证，对不对？方清明同志，不是我说你自己是有问题吗？啊，为了你的工作，我和周主任费了多大劲呢？好不容易做通了汤主任的工作，你才有了这碗粥喝。你这碗还没端稳呢，你就咬人家汤主任，还有点良心吗？良心？我的良心就是要对领导负责。方清明啊，你对领导负责，还用我帮你回忆一下历史吗？好了，吵什么吵？什么时候还不顾全大局？就是老方，啊，你的工作我们会再考虑。你现在给我回家休息。我再重申一遍，在常山，周主任的话就是最高指示，理解不理解都得执行。什么素质？同志们，我认为经济纠纷的存在不等于说扎铁柱就肯定会放火。我也请大家注意另外一个事实，
扎铁柱他不是偶然到大富豪娱乐城去临时焊一次电焊，他是负责大富豪娱乐城的施工队长，他在那里干了半年活，对大富豪娱乐城的结构非常熟悉。他就是利用了这一点，制造了失火假象。江局长，究竟是疑点还是事实？我看已经不是疑点了，事实基本上可以认定了。你们说呢？王省长，我看还不能认定吧？这还是我们的主观推测嘛，对吧？叶检，我看可以定。这么大的案子，这么多的疑点，我看先把扎铁柱和周培成按放火罪抓起来再说。150多条人命啊，叶检，保证冤不了他们。武局长，失火和放火可是性质完全不同的两回事啊。失火最高刑期为7年，放火就不同了，放火可是死刑啊。错了怎么办？我们能不能慎重一些？对，我同意叶检察长的意见，我觉得我们一定要慎重。同志们，我提醒一下啊，在办案的过程中要注意一个问题，就是内外有别啊。即使有确凿的证据证明是放火啊，也要注意对外宣传的口径。我个人的意见是就事论事，一定不要特别强调犯罪嫌疑人这个事业矿工的身份。啊，要讲政治，要顾大局。王省长的指示非常及时，应该作为一条政治纪律规定下来。不论是谁，只要他不顾大局，在这种时候挑起社会不安定因素，市委市政府绝不客气，发现一个处理一个。我再强调一下，啊，不管有什么理由，只要事实证明是有人放火，那该杀就杀。啊，今天你们公检法3家都在这里，要有个明确的态度，好不好？王副省长，我给你提个意见吧。你又说这个放火杀人，这不还是在定性吗？再说了，就是失火，我看也得有些人被伤着吧。王省长、唐书记，我们公安局坚决听省委、市委的指示，在任何时候、任何情况下，都严格的按省委、市委的指示精神办，不打任何折扣。党领导一切，这没什么好说的。王省长、唐书记，我们法院肯定听省委和市委的招呼，依法办事，及时审判。我们检察院呢也表个态，我们一定以事实为依据，以法律为准绳，把这个影响重大的案子办好，不枉不纵，对这些死难者的家属和社会做出法律交代。开门！快给我开门呐！来人呐！扎铁柱，闹什么？给我老实点！我要交代放火的罪行。好啊，同志们刚才表的这个态非常好。市委绝不会以权代法，不会干涉和影响你们办案，但是还有一些其他方面的影响也要注意到啊。比如子清同志啊，你的丈夫黄国秀就多次为方舟装潢公司的李大川、扎铁柱打保票，我对他没有客气，我说这个保票你黄书记不要打，就让司法部门依法去办理嘛，对不对？唐书记，这些我都跟老黄讲过了。所以我说啊，依法治国，啊，还有很多不尽如人意的地方，方方面面的问题还很多。
这里面有一个权欲法的问题啊，以权代法、以权压法，同样也有一个情欲法、礼与法的问题。啊，我不否认啊，国秀同志是一个非常好的同志，他对工人群众有着很深厚的感情啊，但是这种感情不能代替我们执法，不能影响我们公正的执法。子敬啊，这可是个原则问题。唐书记，您说的很对，这方面问题我一定注意。村队，扎铁柱要交代了。什么？扎铁柱要交代？对起火的直接原因一定要查清楚。另外，对涉嫌渎职这方面的线索，恐怕也要马上查清楚。如果我们的行动迟缓的话，会给那些涉嫌渎职的犯罪分子造成串供的机会和逃罪的可能。现场的情况证明，渎职的问题不但存在，而且还很严重。比如说，苏阿福盖到路面上的门面房，还有大富豪的无照经营。好了，子敬同志，这些问题就不在这儿细说了。你们公检法3家依法去办就是了。我们目前的工作重点仍然是火灾的直接起因。同志们，我们的压力很大，不论是失火还是放火，都必须尽快的做出正确结论。王省长，唐书记，结论有了，扎铁柱放火，他本人主动交代了。唐书记，省委赵书记和刘省长很快就到了。王省长，先开到这儿吧。好吧，那同志们，今天这个会先开到这儿，大家不要松劲，各就各位。陈主任，你看我们是不是到长山界去接一下赵书记和刘省长？让他们直接去现场去吧，非常时期就别这么讲究了，是吧？您说的，老班长说的对。朝阳，这个时候什么事儿都要谨慎。好，那我让公安局派部前导车在前面引路。好，我们跟前导车保持联络。咱们就现场等。好，走。前导车接到以后，注意保持和市委联系。对。一个昔日的抢险队长，怎么可能故意放火呢？叶姐，连扎铁柱自己都承认了，还有什么话可说？叶姐啊，省委、市委面临的压力，也就是我们面临的压力。无论怎么说，无论扎铁柱承认不承认，放火的嫌疑本来就不能排除，这就是我们的共识嘛。将军、武军，你们是不是上过什么手段？叶姐，你要是怀疑这点的话，你就亲自见见扎铁柱，一起参加审讯。好吧，你们去安排一下吧。武军，你安排一下。好吧，那就叶姐，还有张姐一起去。好，电梯来了。请。叶姐，我觉得吧，这事儿很明显，因为有经济纠纷的客观存在，扎铁柱很有可能是利用烧电焊做掩护，故意制造这个失火的假象。还有那周培成，也很有可能在他说不清道不白的那半个小时之内，就钻进了3楼的仓库，搞了什么手脚。要搞清楚周培成这半小时的去向，还有3楼着火，身在4楼的扎铁柱是不是真的发现不了？我看你们是不是做一次侦查实验？叶姐，我们都别说了，还是去听听扎铁柱怎么说吧。叶姐，现在许多线索马上要查，这办案人员缺口太大呀。从各区院里借调吧，今天就调，让政治部具体去办。另外，你给我牢牢地盯住涉嫌渎职的单位和有关负责人，一个都不能漏。该传的传，该拘的拘。好，叶姐，这是第一批涉案人员名单，你看一下。公安系统的那些涉案人员，先不要动。朝阳，关于善后的方案要灵活一点，对
死难者家属的赔偿抚恤政策用到最大限度，不能按一般伤亡处理。现在稳定压倒一切，先花钱消灾吧。也只能这么办了。死了150多人，他们的直系亲属都有上千号人，处理一定要妥当。是啊，所以对消防支队的武警官兵们的英雄事迹要好好宣传，尽量减少负面影响。对张支队长他们的英勇表现，我要当面向刘省长和裴军书记汇报。王省长，我知道了。我的检察长姐姐，唐书记在会上说的不错。除了这个权益法的问题，对姐姐你来说，也确实存在着情与法、理与法的问题。另外，我所担心的是，这个黄国秀他主管破产煤矿的事，对方舟公司和再就业人员有感情，我只怕……你给我住嘴！黄国秀是黄国秀，我是我，忘了自己是干什么的还行。这个是。裴军书记、刘省长，我们要向省委、省政府做深刻的检讨。我罪大恶极，我恨死了苏阿福，就故意放火。你们知道的，我是施工队长，20万要不回来是我的责任，我也就不想活了，就借着烧电焊，故意让大富豪娱乐城烧了起来。查铁柱，你现在能认罪就好啊。那后来你为什么又要救火呢？不是歌唱家刘艳玲上来了吗？后来还有我们施工队的周培成，他们都看见3楼仓库着火了。我不假装救火不行啊！那周培成又是怎么到现场来的呢？他真的一点都不知情吗？就是没有周培成的事嘛，全是我一个人的事，真的。怎么这么巧啊？偏偏大火烧起来的时候，周培成也到过现场。查铁柱为什么让周培成不要承认到过现场？出于什么目的？把你们说的这些都写下来啊！不要推卸责任，总结啊一定要深刻，是，还要有得力的整改措施，要争取主动啊！是，周主任，您放心，我们一定按照您和市城管委的指示办。好，就这样啊。好。老唐，你看方清明怎么办？怎么了？是不是就落在你这开碗粥喝？我说茂才呀，我求求你了，你看这都什么时候了，还给我添乱子啊！哎，这方清明啊，在机关真的待不下去了，就算你老兄啊，给领导帮帮忙，好不好？我说算了，方清明的事儿我们再另想办法，好吧？好，就这样吧。放火都承认了，还有什么好怕的？把周培成的情况给我说清楚。真没有周培成的事，
我不能说假话呀。要逼，你们就逼我吧。150多条人命啊，就是逼我154，我也不冤呐。我认罪伏法，认罪伏法。我不想活了，我不想活了。检讨？你说的多轻松啊！155人呢，葬身在大火中了。你这个市委书记是怎么当的？啊？常山市委市政府那么多书记市长，都干什么去了？还有没有一点起码的责任心呢？把老百姓当回事没有？唐朝阳，我在问你。裴军书记，我和市委随时听候你的处理。裴军书记，朝阳跟永强上任不久，时间不长，所以，长工同志，你不要再替他们打掩护了。唐朝阳再任1天，就要负1天的责任。常山市出了任何问题，我和省委就要找他算账，这没什么可说的。唐朝阳啊，我告诉你，人民不会再替你们交学费了，交不起呀。赵书记，我们前任领导班子也有问题。陈主任呐，你知道就好，要好好总结，代价惨重啊。裴军书记，现在基本上可以认定是放火。坏人放火毕竟是防不胜防。就算是坏人放火，他常山市委市政府的责任也不小嘛。长工同志啊，这么快就把案情搞清楚了吗？现在基本上已经清楚了，这也说明了我们的公安还有检察机关过得硬。另外，咱们消防支队的救火英雄事迹，我想向你们领导汇报一下。是这样，如果我们这一次没有消防支队的广大武警官兵及时援助的话，那损失的后果是不堪设想的。所以我建议，要对这些英勇事迹好好的宣传一下他们，给消防支队的张支队长还有救火英雄们要记功。长工同志啊，我赞成你的意见，我们要正面宣传啊，英雄事迹啊要宣传，对于直接责任人要查处，要严厉的查处。查铁柱，在此之前，你为什么不承认故意放火？那我是心存幻想，以为你们查不出来。查铁柱，俗话说得好啊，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我再问你在烧电焊之前，有没有往仓库里浇什么汽油啊，还有其他的燃烧物品啊？没有，这没有，真的。那么周培成有没有可能这么干呢？没周培成的事，你们就当是我浇了汽油吧，你们枪毙我吧，我什么罪都认，反正我也不想活了。周主任，忙了一夜了，是不是先送您回家休息？休息什么呀？赶快回去准备咱们的检讨吧。市委省委饶不了我们。也是。哎，周主任，方清明怎么安排？是不是还回办公室？你说呢？我看这种人，就该开除。这可能吗？他又没有严重违反公务员条例，我们办不到啊。周主任，当初您就不该收这个方清明进咱们城管委。这可是陈汉杰介绍的，他当时是市委书记，我敢不接收吗？让他去市人大，我跟方清明说。算了，我想一下，
让他到火车站停车场待着吧。好，真好，再给他加个括号，正科级。哼。汤文林同志，我们今天来要跟你谈一下情况。啊，那是在这儿还是？我看，你还是到我们检察院去谈吧。宣布一下，汤文林同志，你的文件材料从今日起就地封存。是城管委周主任刚给我们开过会，让我们检讨总结。你们把材料都封了，我们拿什么总结啊？汤文林同志，这个总结恐怕要我们帮你做了。哦，那我给周主任打个电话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你们就配合吧。哦，好，那我们就配合了。好。周主任，检察院这么快就行动了？遇到之中的事儿嘛，叶县早就打过招呼的。哎，周主任，那我们得做做工作啊。你跟叶姐不是同学吗？我们现在就去找找她。哼，红发集团的老总不也是我们同学吗？去年不被叶检也办进去了。哎，中路区出这么大的事儿，只好公事公办喽。周主任，那咱们一定得保护好自己的干部。保护干部也得讲究原则。江局长、武局长、叶检，据执勤交警和报亭摊贩证明，昨晚8时至9时之间，在知春路口没有发生交通纠纷，更没有看见周培成和什么老人吵架。哦，还有，大富豪现场的侦查检验已经做过了，3楼大火烧起时，扎铁柱的确看不到。娱乐城前厅没有窗子，除非火从楼梯口窜上来，扎铁柱一般不可能发现。这么说，扎铁柱？好了，扎铁柱不用说了，他自己认罪了。江局、武局、叶检，我们的技术鉴定已经出来了。现场的确存在汽油燃烧后的残余成分，这是不容置疑的。把这个文件发一下。来，把这份文件给打一下。哎，怎么去了？哎，老方，起来一下，我找不到文件了。哦，谢谢啊。这样，把检讨马上写出来，好吧？周主任，这件事我去办，绝对没问题。请您签个字。我说老方啊，你是不是不想让我活了呀？啊！我这不是等您给我安排工作呢吗？您看大家这不……方清明，你知道不知道？周主任昨天一夜都没休息。算了，毛才，这样我单独跟他谈谈，来吧。留步。哎，我说老方啊，你自己说说，你能干点什么？您都看见了，钟楼区他们不要我，他们说名额满了，哼，我还不想去呢。眼下回办公室也不太现实。你还算有自知之明啊。主任，我这得罪人可都是为了您呢。你这，您安排的工作，我没有不努力完成的吧？背后听到什么议论，我马上向您汇报。宣传科的小刘科长，他说我报告文学写得好。开始，我还以为他不懂得报告文学和通讯报告的区别。后来才知道，他们说的是我向您打小报告的文学。您说这是？叶检，我们没有对扎铁柱上手段吧？别说了，把那个报补材料给我送来，我们马上审批。这么说，对放火的问题，我们又一次达成共识了。可以这么说吧。叶姐啊，你还没走啊？啊，我们一块儿走。啊，刚才唐书记来电话说，赵书记、刘省长要听我们案情汇报了。怎么又是汇报？我看你去汇报吧。啊，我们这儿涉嫌渎职的案子还没有开始呢，人员刚刚集中起来。陈检、张检他们打了几次电话催我回检察院呢。
别说了，叶姐，这是唐书记的指示，走吧。啊，武局啊，那我们去了啊。走了。哎。叶姐，我们宾馆见吧。好，等会儿见。哎，好。哎，好了，以前的事儿，咱不去说它，好吗？不说，咱不说。千难万难，不能让领导为难。主任，我最近在机关又听到一种议论，还变成顺口溜了，叫什么“听老婆话，跟党走，永远不当一把手”，这是消极。我就不这么想，党培养我这么一个干部不容易，所以我要勇挑重担。我回城后就来到了那城管委，来这之后给您干了1年多的办公室副主任了。您看，要不然我到郊区城管做个主任？你说，你觉得合适吗？是没事。民意测验你倒数第1，回头你升了。这不是代主任吗？（括号代），让您跟他们有个交代。只要您给我一个红头文件，给我一个公章，我保证把郊区城管的衙门开起来，1年上交80万，争取100万。哼，你可真有气魄。乱收乱罚吧。我要是收了你这100万啊，市委唐书记啊就该撤我的职喽。这样吧，老方啊，你到火车站停车场去，好吧？主任，我可是正科级呀。我知道，你放心，你的正科级跑不了，给你打上括号。主任，您可不能这么中间不分呐。刘主任，刘主任。哎，主任，什么事儿？通知开会啊，传达省市领导的重要讲话精神。好。哎，老方，走了。我知道。哎，走啊！行，走。开会。长工同志啊，事故处理领导小组要赶快成立啊！省委省政府这边就是你了，由你任组长。我今天就上报中央，林永强让他赶快回来，啊！出了这么大的事故，他这个当市长的连影子都见不到，说得过去吗？朝阳同志。你给林永强打个电话，叫他不要再强调任何理由了。是这样，裴军书记，小林市长不是不愿意回来，是我没让他回来。哦，这件事呢，朝阳同志征求过我的意见，我当时觉得是。你觉得什么呀？你糊涂！出了这么大的事故，震惊全国，震惊全球啊，同志！现在中央各部门领导马上就要过来了，可我们这位林市长却还在国外招商，你说能解释得清吗？领导们呐，还以为他在国外游山玩水呢。赵书记，中央首长电话找您。啊，接过来吧。好。看看。张姐，够办了吧？武局啊，你先放这好不好？哎，张姐，这可是叶检说的，需要马上批，这你不知道？我知道。可你们的立案侦查材料，我们总要审的嘛。还审查什么呀？我告诉你啊，扎铁柱周培成必须以涉嫌放火罪逮捕。周培成也涉嫌放火，周培成承认了？他周培成承认不承认，都有放火嫌疑，这材料里写的清清楚楚的。是的，是，我们省委省政府有责任，责任重大。我们的官僚主义作风严重，没有把人民群众的生命安全时时刻刻记在心上，实质上是违背了党中央3个代表的重要思想。对，我们犯了严重的错误。是，这样，武局啊，你1、2小时以后再来。哎，你可说好，到底是1个小时还是2个小时？成
就1个小时，我马上把这材料送到侦查监督处去，行不？好，这还有点特事特办的意思。哎，武局啊，少抽烟啊。谢了。哎呦，武局啊，你好，你好，啊，怎么走啊？哎，对，走，你忙啊，再见。哎，国庆啊，叶检还没回来啊？叶检被省领导叫走了。哦，哎，他回来以后告诉我一声。哎，好嘞。首长，您批评的对，我们一定接受这次沉重的教训，在全省范围内进行一次安全大检查。对，您的批示精神，我们马上传达。我已经说了，如果有谁玩忽职守，让我们的老百姓流血流泪，我们就让他付出惨重的代价。对，对渎职干部，我们绝不护短。